目的地是云南大理，王菲还十分亲切地给网友签名。而王菲和李亚鹏的女儿李嫣目前也正在云南过年。此前李亚鹏曾在情人节当天晒出与李嫣的合照。大家都知道王菲和李亚鹏的女儿李嫣是先天性的兔唇，王菲在怀李嫣四个月的时候就已知道李嫣有残缺存在的，但王菲还是选择将之生下来，夫妻俩还因此建立了嫣然天使基金，以帮助其他患有先天性疾病的孩子。虽然孩子残缺，王菲和李亚鹏希望给予女儿李嫣最好的治疗，还从小培养她的自信，让她和其他女孩一样拥有爱美的能力。长大后的李嫣确实很自信，并且还曾在网络上直播自己化妆，网友都觉得她是自信美丽的小公主，连走T台都那么纯熟，那么自信洒脱。